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哈拉聊电影之电影黑白讲，我是霍许。今天要跟大家聊的是《极速秒杀二》。I've been waiting too long to get even with you. You have 36 hours to eliminate all the targets on this list, or they will eliminate me. I spent my whole life sending people up to die. I can see you up to live.还蛮意外会拍第二集，因为第一集的票房与口碑都还好。虽然杰森担任过很多动作电影的男主角，但是票房起落很大，让小编我抱持着胆战心惊的心情买票入场。那这集好看吗？就让小编我来哈拉咯。当然每个人的观赏角度与感受因人而异，所以仅供参考，如果有讲错的部分也欢迎指正与讨论哦。好啦，废话不多说，开始咯。角色介绍：杰森·斯坦森，地表最强秃头，手段高超的冷血杀手。因为他必须要杀得好，杀得漂亮，杀得不留痕迹，杀得看起来像是意外死亡一样，或是更复杂的嫁祸给别人。当然，这难度是很高的，也是本片最大特色之一。杰西卡·艾巴，近年比较少在荧光幕出现的艾巴，这次将担任被绑架的女主角。看到艾巴穿蓝色比基尼，是不是让人想起多年前与已故的保罗·沃克一起拍的《深海寻宝》？所以想看到艾巴泳装镜头可以。好吧，这不是重点。汤米·李·琼斯，暗杀名单中的最后一人，也是刺杀难度最高的一名角色，会与秃头杀手擦出什么样的火花呢？杨紫琼，意外在电影中嘎一脚的东方演员，其功能应该是吸引华人票房吧。在第一集中，杀人公司有内贼，导致自相残杀的局面，也就是职业杀手内斗的故事。秃头听信了错误的情报，错杀长久以来栽培他的恩师，背负罪恶感的他决定要栽培恩师不成才的儿子，联手将诬陷者杀害。但废柴好不容易有点进入状况，就想要把秃头师傅给杀掉，以报杀父之仇。但不幸，菜鸟就是菜鸟，会有这么明显？除了听障者或是头骨坏掉的人才会中计，最后就被秃头利用这点假装死亡。而九四八七的菜鸟也中了秃头的陷阱，爆炸身亡了。虽然不愿意，但却把恩师父子俩给杀害，于是萌生退役。而第一集有句话不错，主角对他的徒弟说，良好的判断来自于经验，而经验来自于失败的教训。所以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位秃头杀手还是很有智慧的，也可以说是杀手界的佼佼者。最终也不乏看到他机灵与谋略的桥段，也很成功的背起杀手界一哥的招牌。第二集，隐退江湖的秃头躲到里约享福，但大家都知道，结善缘会有善报，结了太多孽缘就会有恶报。坏人好友得知他没死，派人去找秃头杀手，要麻烦他杀掉三个棘手的人。秃头不答应，跑到泰国躲起来。于是坏人老友抓了秃头杀手的女友，要威胁他完成任务，限定时间要到全球不同地方去收集神奇宝贝，成为最强宝贝的驯兽师。哦，不是啦，限定时间到世界各地暗杀任务啦。乍听之下也不是很有创意的故事，事实上也不会太期望有什么意想不到的故事情节，只是真的没有想到，剧情还真的是很老梗，就是杀杀杀。以下为吐槽的地方有稍微剧透，也请玻璃心的朋友们回避咯，以免被冲杀到。3、2、1，开始咯。本部电影的特色就是假自杀真谋杀的高难度杀人美学，但严格来说，真的设局不留痕迹的意外杀应该只有空中水池那一场，其余的包括各种的仇杀、屠杀、谋杀、宰杀、追杀、刺杀、搏杀、射杀、砍杀、厮杀、枪杀、滥杀、诱杀、灭杀、误杀、触杀、双杀、连杀、毒杀、乱杀、秒杀，就差没有情杀与奸杀了，基本上就是秃头大叔的完全杀人手册啊。说好的不留痕迹呢？就又搞得跟战争片一样，害我以为在看浴血任务秃头外传嘞。好吧，反正杰森演的每个角色就是那个调调，就算把玩命关头他在医院大开杀戒的片段放在里面也毫无违和感，所以喜欢看杰森杀人的朋友们有福咯，因为本片他很大。这次加入了女主角杰西卡·艾巴，虽然有安排两人的邂逅，但是火候不足，情感还没很深厚堆叠的情况下，杰西卡就必须担任起人质的重担，并且成为秃头大叔的唯一弱点，这部分实在有点牵强。而杨紫琼饰演的老朋友也仅仅是告知观众，并没有刻画出他为何成为秃头杀手最后避风港，不然就稍微让杨紫琼露两手也能增加看点。导演浪费了这个演员，最后与坏人的仇恨刻画不够深，也仅仅告诉观众秃头大叔曾经在同兵时期间接伤害过他，并没有刻画出深仇大恨的感觉。以动作爽片来说，此次算是用很短的篇幅却将人物感情与冲突绘画出很好的例子。最后不知道是坏人太弱还是秃头大叔太强，你手上都有兵有武器还有人质，还知道秃头杀手会去找你，你却让他们把你们全部玩死，你也算是个人才了。对方也只不过是一个人，一把小刀，一把手枪，被这潜龙谍影最初级的关卡。好啦，其实就只能当作周末爆米花爽片来看，剧情什么的就抛一边去吧。本片的卖点就是任务前的规划分析与计谋，运用科学与知识来作案，
精准判断能力与惊人的反应，各自杀人的华丽技巧，这部分电影倒是不马虎，对这类型有兴趣的朋友们别错过喽。今天的电影黑白讲就到这里了，希望有帮助到各位挑片时的一个判断与参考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哈喽聊电影，我们下次见喽。There's no sign of the intruder, Mr. Adams. That's because he's sitting right in front of me here in the safe room, jack off.